夫人，我回来了。你还知道回来啊？弟弟。哎，是。弟弟，弟弟。我看你啊，回马厩得了。利剑高悬呀，我不能不上心。夫人，我累了，我想躺下歇一会儿。累了就回马厩睡去吧。乔夫人说的，我不跟马睡在一起，我跟你睡在一起。事儿也缠着爹爹，爹爹累了。哪儿都有你。你闻闻你爹这什么味儿啊？赶紧脱下来，给你打水洗洗。哦，是，爹爹累了。爹爹累了，我给爹爹捶背。